这边款的景致会当代表咱台湾的是阿里山日月潭，或者是自由广场。带观众朋友来看这高雄莲池潭的这个龙虎塔，去年开始改征收，最近高雄市政府参考外国做法，征收的时阵答应给外口挂相片。不过说民众伫咧讲，安尼挂相片真歹看，看起来就亲像是灵骨塔同款。不过主席讲认为讲唔通乱讲，尊重生命啦。导游当日向日本游客解说龙虎塔历史，这是国外观光客真爱来景点。最近太外观，唔闹时间，因个家己是忙啊。顶馆阁有挂相片，就有人讲龙虎塔外观变作安尼，看起来亲像灵骨塔。安尼讲法，民众无法度接受。这个像无像灵骨塔啦，无像啦。我第二到你怎啊第一个听你讲啥物像灵骨塔，我才想，第一个听到人讲这句话啦。其实迄个输大图输出安尼，会阁袂歹呢。为啥阮因为我伫只上班嘛，几廿年啊，我阁伫只看，阁袂歹呢，阁袂歹看。龙虎塔是去年开始修复工程，环绕四口围啊，因个网爱影响外观。观光局是参考国外古迹修复做法，用相片的大图挂伫塔的外边，和龙虎塔来变装。针对有人讲亲像灵骨塔的讲法，主席强表示，安尼口说对神明真无尊重。用甲足水的啦，外表面足水，哎，安尼信徒甲游客啊，大家都满意。这类的手法在欧洲，包括了法国、意大利等，在古迹维护以及修缮历史建筑方面都是常用的手法，也获得庙方高度认同。观光局表示，龙虎塔到今已经买五十栋，为着游客安全，目前正在整修，未来设置游客翕相建议位置，各式花艺、音乐、日记三种艺术多浪解说牌啊，按算2025年会整修完成。记者钟义辉、柯昭荣高雄报道。